银耳用开水泡开，把百合也泡软，把梨洗净后去皮，再把梨切块，把泡发好的银耳切碎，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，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。锅中加适量清水，把银耳放进砂锅里，盖上盖子后开大火烧开。烧开后再转小火炖30分钟。把银耳炖好后放入梨、百合、红枣、枸杞，再放几颗冰糖。不喜欢吃甜的话就不放。盖上盖子，用小火再煮10分钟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打开盖子看一下。梨块煮软了就可以了。我们把它盛出来。冬天多喝这道汤对身体有很好的益处。今天的美食就分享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。